喜爱老歌的观众有福了，庆祝彰化建县290年，明天将在园林演艺厅举办掌声响起老歌音乐会，邀请资深艺人关聪、小百合等联合演出，带您来先一睹为快。经典歌曲《上海滩》由艺人关聪演唱，嘹亮嗓音唤起许多贵宾和民众的美好回忆。我是关聪，以前的无花和尚，一眨眼又10年就不见了。那今天参加的活动，我们的重点就是要所有的观众要看到我们有爱心的艺人。好久不见的小百合高歌一曲单飞作品《海燕》，老歌再现，深具魅力，感动人心。把我们的这些好的歌曲再继续的传送下去，那也希望大家能够把这样的歌曲当成是我们文化的一部分，把它继续保存起来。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活动哦，是它的整个文化意涵，整个是非常有深度的。朗朗上口的老歌不会被时代潮流淘汰。县长卓波元感谢资深艺人为台湾留下创作瑰宝。这些资深优秀的艺人啊，他们的演艺才华啊，是我们人间的国宝哈。他们的丰富的经验啊，还有舞台的肢体语言哈，还有他们演唱的技巧呢，都是让大家非常的欣赏。希望把我们资深艺人推到舞台上，让你们会当年这些艺人如何的努力，去再把他们演得唱得更好。今年是彰化建县290年，举办掌声响起老歌音乐会，邀请刘福柱、小百合、关聪与殷正阳等资深艺人演出，让民众回想过去怀念的美好时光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叶锡宏、陈义珍，台湾彰化报道。